下午两点半吃午饭的时间，先要去吃爆辣新疆炒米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佳。十个人里面有九个人跟我说要去吃这家，特地配了一斤奶汁去冲炒米粉啦。前方即将到达目的地，千辛万苦啊，终于找到了一号线出来这里。哇哦，好多人在这点吗？老板是在这吃还带走？在这吃，但是可以在桌边上点点。哦，看这样子好辣。辣不我还尝个爆辣。目前这个情况应该是不用把包放下来。我特别喜欢这种店，感觉自己不存在。我才是我，谢谢。妈妈咪呀，这量给的太多了，看着就不辣，看着就好吃，厉害不？满满一盆啊，往外漏了都。不行，我得先来喝一口奶。哎呦了，好吃的很。老板是不是对我手下留情了？牛肉在那儿，一点也不辣呀。我怀疑上面的辣椒都是摆设。啊，我找到了，找到了一块牛肉，太小了。难道真的是我喝着这个牛奶起效果了吗？就有点烫。哦，我真的可以去重庆了，可以去成都吃辣了，不练成了。这人都吃牛煲，说明一个问题，他们家真的不辣。真的，你要是那种又弱又爱吃，哇，头好痒，带一袋奶，点个爆辣，可以的，挺得过去的，相信我。这个80%是辣椒，20%是米粉，1%是牛肉。就是我嘴巴也辣，我头也痒，我鼻涕也流，但是呢，我就能把这碗吃完，吃饱了，一点也不辣，味道可以，拜拜。